张志伟大战吴根生，吴根生金光咒通不了天。一人之下漫画第665话已经更新，吴根生在梦中找刘婆子办事，这些人都替您约到了，还有其他的我也能替您办了，唯独这个话您要想让我递给大伙，那就对我下命令吧。掌门，吴根生的皮肤已到期，一周不见，美颜去了，刘婆其他的反而都好，只有这些话我不是以掌门的身份要您帮我传的，只能算帮晚辈一个忙。刘婆子确实有些难办，吴根生也不强求，那就看着办吧。刘婆子，劝你最好办了，再坑吴根生全性就没了。谈话结束后，吴根生睁开双眼，一人盘腿坐在石上，此时的他已经落魄了许多。只见他张开手掌，浮现出几行文字，原来是郑子布发来的手信，话帮你带到了，但你若真伤了我兄弟或者他的同门，我们绝不放过你。原来郑子布早就和吴根生接触过了，吴根生让郑子布带的话，报仇只找他吴根生一人。郑子布还真是个好兄弟。吴根生嘿嘿一笑，这牛鼻子也好久没见了吧。此时山洞中正蜷缩着另外一人，李慕玄浑身打哆嗦，他也不知该如何是好。吴根生叹气，教了你也不听，听了又不做，做你又做错。吴根生问他要不要跟自己去会会三一的朋友，一提到这个，李慕玄痛惊了，他不去了，他不想看见三一门的人。吴根生又让他跟自己去找大伙，现在他们还在高胡子那喝呢，走啊。李慕玄都后悔加入黑社会了，他也不去找同门，也没法去，因为好多人都是因为自己才被卷进去的，死了好多人。吴根生也没辙了，这也不行那也不行，干脆自裁吧，自杀是修行人最耻辱的方式。李慕玄急出了眼泪，不成啊，掌门，自己修了一辈子竟然落个自裁。吴根生笑了，你只是练了一辈子，心一点没修。李慕玄继续硬撑着，掌门，我不是怕死，我真不是怕死，要不你打死我吧。掌门，你打死我，我心甘情愿。吴根生伸手捏了捏李慕玄的脸蛋，夸他还挺有种的。老李想让别人杀了他，之前是左，现在是吴，但吴根生对这个大宝贝只有无语，杀他脏手啊，只能让他自己一个人慢慢合计。随即便将李慕玄留在洞中。走出洞口，金光上人在门口等待多时，上人回去了。金光上人左手拿符，右手搂肩，施展遁地金光，立马消失不见，回到了全性聚会的地点。这招好，比风平的火遁还方便。此时众人喝得高兴，回来了，忙得咧，喝个酒还要跑出去。高胡子调侃道，金光上人，这一把年纪了，带着您这么溜，不怕把老头子累出个好歹吗？高胡子，你怎么跟掌门说话呢？就算这是你的寨子，你个寨主还能大过掌门？嘎嘎，掌门不会和我一般见识，我们跟你见识啊，我跟你们说都不用咱亲手治这大胡子，回头咱就把今天掌门召集咱们在这聚会的事捅出去，明天三一的人就能上门烧了他的王八窝。谁这么损？皮老妖是你不？高胡子可不怕三一，他不只有手段，他还有人，还有枪，厉害的呀，有枪杆子就是不一样。没想到三一门杀了那么久还剩这么多，这人数真开战，三一门分分钟白给。金凤和夏柳青也在，掌门啊，你叫大伙有空的悄悄摸到这大王山，不会就光为了喝酒吧？是头疼三一的事吗？甭操心，继续猫着您搭。对，让三一的兔崽子继续满世界转吧，犯到我们谁手上就替你收拾了。或者您是打算攒个局，咱大伙把他们一勺烩了？这个好，这个好。对了，李慕玄那小子呢？之前瞧不出啊，赶上三一，有种。是啊，我还没见过那孩子呢。掌门，给引荐引荐啊，一堆牛鬼蛇神啊，也难怪吴根生说需要兄弟，没那么多屁事。平时各位难得起见，就是想聚聚，不行。这番话自然有人不信，不能吧？我们就算了。黄先生、吴妈妈、金光上人，还有这些很久都不出来走动的，您都给约来了，有事，您指定有事。原来高更和古继廷在这样，上次四冲合成真的是，吴根生算是长记性了。你们还真是啊，吴氏也要生非，没事就不能跟你们聚聚了。我一门之长，想你们这些大宝贝了。至于我自己的事嘛，我自己解决，就不劳各位。好了，我倦了，各位，咱们明天继续。吴根生估计是想把全性的猛人给拴住，不让出手吧。这时候的他已经有点结义时想要兄弟的感觉了。吴根生让金光上人再运玄功，再送自己一次，
金光上人冷哼道：“您还真不是客气，确实是打算累死老夫啊。”金光盾立马施展，咻的一下就出现在了龙虎山的后山。从大王山到龙虎山700多公里，金盾流光真行啊。频繁的使用金光，上人喷出一口鲜血：“掌门，您自己保重吧，老朽告退。”“别这么急，歇歇再走，别回头，我还没事呢。”“您先没了，上人怕走晚了跑不掉，不能不急。看见那个牛鼻子我浑身不自在，你看现在走不了了，对面核武器来了，一人的师父和之下都在牌面啊。”“段道友，消失了多年，金盾流光真让你修成了呀。”“放心，就冲这个我还真舍不得弄死你了。”张之维还是一如既往的嚣张：“那年我双手插兜，不知道什么叫对手。”上人化作金光再次遁去。吴根生转头看向三人：“大耳朵道长，您也在呀？巧了，张怀义汗流浃背，原来是你小子把皇军引到这来的。”张怀义立马解释：“之前云游时候遇上妖人作乱，顺手就除了，只剩这最后一个弟子学艺不精，栽到他手里了，后来才知道他是谁，这事没敢和您提。”“张静清，怀义，你还在藏啊？回去再跟你算账。”“吴根生，晚辈在，要见我，惯例啊。”吴根生怕了，声称自己可不能随便踏足天师府，进一趟三一门就这么多事，您还让我进龙虎山，约别处呢，又怕您多心，就在您这龙虎山寻了个地方。”天师冷哼道：“还有你吴根生不敢去的地方？”吴根生说自己胆子小得很。无敌的眯眯眼睁眼了，审视了一下吴根生，转头问张怀义：“师弟，这人你白给？”“白给，不是他手下留情，还得饶点什么？”老天师询问张之维：“怎么，你有什么想法？”张之维确实有点想法：“您看是不是这样，既然他真的一个人来了，勇气可嘉，咱们也不能辜负他呀，咱们就在这把他弄死，三一朋友们的心事不就解决了？”老天师认为这有些不妥：“这人和三一血海深仇，咱们给接过去，这对三一的同道是不是有点？”张之维对吴根生产生了浓厚的兴趣：“没事，我动手。”“师父，三一的同道厚道，真不痛快也抹不开跟我翻脸。”“陆景倒是跟我熟，不见外，可他也不敢跟我翻脸。”老天师听完感觉有些道理。吴根生听后顿时锋芒就没有了，汗流浃背：“论不要脸，天师府和全姓并驾齐驱啊，趁现在还来得及，要不先试试猛虎伏地式？”按照吴根生的计划来拜见老天师，其目的应该还是希望让老天师帮忙平息三一的恩怨，但没想到张之维有想帮帮忙，而且方法就是嘎了吴根生自己，可能算是百密一疏吧。不过从张之维以后对吴根生的评价来看，应该是张之维也对吴根生的神明灵无可奈何，也有可能从交手中得到对自己的不足进行修为提升，导致张怀义后续也从中找到提升的方法。包括其他人在最后24劫气骨相聚，最大的目的也是为了成就更高的修为。老天师可能从后续吴根生的交谈中了解到吴根生与左门长的大战过程，了解左门长的真实想法，从而放过吴根生。